不太好吃，一会儿把他们老板叫出来打一顿。各位家人们好，在青岛的市南区又开了一家炸鸡自助，青岛得有20多家炸鸡自助了。炸鸡自助不能没有青岛，就像西方不能没有耶路撒冷。而且这家炸鸡自助是目前青岛最贵的了，38块8一位。听说有蛋挞无限畅吃，咱今天就去尝一尝。走，哎，在这边炸鸡草给料，老朋友了。哎，这个人好眼熟啊，这一会儿人还挺多的。这个店的环境感觉挺好的。你好，大叔。你好。一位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们现在坐满了，麻烦您排下队可以吗？可以。好嘞，我给你取个号。好嘞。看来是周末人比较多啊，店里。这边有圣罗巴。好，坐下来开始点餐，看看他家都有啥。早晨没吃饭，就是为了逮着一顿自助。38块钱一位，太贵了。看，鸡腿肉，这个还是最好吃的。先点一份鸡背肉、鸡叉骨。哎，新上了这个韩式炸鸡萝卜，我们来尝一尝。这个看来是新品，黄金蛋挞。招牌西点有汉堡、意面、披萨，来2块披萨吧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吃披萨的。看他这边的饮料区还凑合吧，就这些东西。可口、美年达，来个七喜吧，好久没喝七喜了。这个一看就是临期的，大家少喝。还是明档厨房，这个还是比较好的，值得鼓励。来调一下咱们的酱料，这边有甜辣酱。这次不吃鸭屎芥末了，来吃蜂蜜芥末。蛋挞来了，还有这个脆萝卜。现在换成这个大托盘了，上菜还显得挺好看的。哎，夏天确实有点热，吃饭。这个商场比较老，空调不太好使，但是肯定比外边要好很多。这个是韩式炸鸡萝卜，我来尝一个，做的怎么样？腌制的时间有点短，不过也挺脆，挺凉爽的。照那些韩国人开的专门的炸鸡店还差那么一点点。这个配炸鸡是真的绝配，蜂蜜芥末酱。鸡腿肉还是好吃。薯条我一个人给我上这么大一份，有点太多了。不过今天炸的挺脆的。先来尝这个新品蛋挞吧，很香，很酥脆，甜度确实稍微差一奶奶，不过也还好。再来披萨。之前在他们即墨店吃过这个披萨，尝尝这个店做的怎么样？不太好吃，一会儿把他们老板叫出来打一顿。馅料是非常的酥，这个叫至尊披萨，里面是有培根，还有奥尔良鸡肉。这是他家的香蕉披萨，香蕉披萨比较香甜，味道挺好。大家好，谢谢大叔。鸡叉骨肉比较少，但是比较耐嚼。再来用鸡腿肉蘸这个甜辣酱，甜辣和蜂蜜芥末都是经典的韩式炸鸡酱料。啥别说了，就这个鸡腿肉太好吃了。鸡腿肉 YYDS， 鸡腿肉就是最好吃的肉。大家一定要多蘸酱，好吃。鸡腿肉吃了一块，还想再来一块。这个肉吃起来一点点密，面壳也很薄。那个鸡叉骨吃起来面感觉还有点多。蜂蜜芥末呀，再来一个蛋挞，这是第一次在炸鸡自助里面吃到了蛋挞。我觉得女生会非常喜欢吃这一个，我也觉得挺好吃的。还有各吃天妇罗虾，看出来这个虾还是贵哈。
不能让人无限畅吃，外壳很酥，虾味确实很浓。毕竟这薯条给的太多了，吃不完了。现在薯条也不便宜，真的，给那么多，一个人又吃不完。一会儿把他们老板拉出来打一顿。他这边还有一些其他产品，汉堡、意面，然后烤肠之类的。今天就先不吃了。新品蛋挞确实不错，不知道38块8，大家觉得值不值呢？好，那今天的视频就这里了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